今日 ，AbbNimed 公司宣布，其潜在 first-in-class 口服候选药物 AD109 在关键性3期临床试验 CINRGY 中获得积极结果。3期临床试验数据显示，在治疗26周后 ，AD109 使呼吸暂停第一通气指数从基线平均下降 55.6%， 并显著改善血氧饱和度与疾病严重程度。51.2% 的 AD109 治疗组受试者，其 OSA 严重程度降低至少一个等级。22.3% 的 AD109 治疗组受试者 AHI 降至小于5次每小时，达到病情获得完全控制的标准。AbbNimed 计划在2026年初向美国 FDA 提交 AD109 的新药上市申请。